好，开始。简单的设一下。你改一下吧。选择开箱模式，启动。要不借你这个手机来调一下模式。没事，等下把声音剪掉的。
以啊。对好了吗？还没有。你是拆架模式啊？等一下才开对面模式。哦。对方模式。好。先是拆架模式，就是捞出来正理一下，我们拆起来。可以啊，那下一步是吧？啊。